不少伙伴私信我外价折叠车怎么选，这里做视频统一回复。先说结论，擦亮眼睛。先来看这辆 HSL 大行纪念版外价，漆水漂亮，成色新，看起来稍微整备一下应该会很好。毕竟停产许久，卖一辆少一辆，我差点心动下单。然而在我仔细观察之后，发现了一样，车架尾部并不像大行的一贯做工，甚至用上了勾波。经过一番查阅，发现车友分享的照片中没有与这辆相同的结构，所以初步鉴定这辆是有问题的。需要警惕的是，这辆车的漆水、贴纸都是完整的，如果不是尾部察觉出异样，那真就无法分辨了。而且这一块做到和原版相同也不是难事。考古发现有很多仿制外架流入市场，经过多年也都做就更像了，甚至还有至今来路不明的大行5级外架。虽价格不贵，但最好别去做接盘侠。我的这辆外架整备过后完全没有异响，外架多异响的口碑也许就是那些山寨带出来的，因此外架购买有难度，请擦亮眼睛。这些停产的玩意儿完全看缘分，不要强求。下回见。